好期待哦。噔噔噔噔！哎呦，做了好多装饰哦！今天一大早，冷气师傅有来，所以我们多了很多壁画。装潢公司已经有一些在地上铺一些东西了。对，我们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新家的格局吧。我们是两房一厅一卫，没错。那我们正前面这个就是我们的客厅啦。整体客厅好像没有很大，大概一步、两步、四步就到了。你不可以模拟一下？对，坐在沙发的时候，这里是沙发，然后那边会是放电视，然后我们就会坐在这里，噔噔噔噔，可以滑一下手机啊什么。然后这边会有一个小桌子。电视不能买太大，对，电视要挂在墙上。我们要买一个挂在墙上的电视。我们原本这边是也是卧室，对，我们有特变一下。对，它原本啊这边会有 一道墙，然后这个很大的窗户，采光很好的窗户就会整个被挡住。然后客厅原本在这个位置，这个位置变我们把它改成是我们的次卧。对，因为冠冠是一个很需要阳光的人，所以呢我们就把这个地方改成次卧啦。那大家有没有发现这边没有墙？因为呢我要在这里做一个大鞋柜，这么大的鞋柜，一个系统，类似很大的系统柜。对，一个系统柜，然后一个储物柜，然后这边就会是我们的门啦。然后还有一个罐罐的小巧思，有没有发现这个墙跟那个墙其实它中间是有一段距离的？因为我要在这里做一个隐形的储物柜，因为我们是小屋装修，所以需要很多置物的空间，我就有在这里做一个很大的置物柜，到顶的那一种。然后呢，我们预计是整面都是看起来像是隐形对对对对，可是其实我们有遇到一点小困难，因为它整面的隐形墙啊，这边可能有一些柜子没有办法，就是用木桌达到要求，所以我们还是有掺了系统柜在里面，到时候跟大家分享。然后这一间就是我们的主卧啦，主卧的话呢，我们会采用榻榻米的风格，就是这边会直接做木桌把它垫起来，下面的话一样会是我们的储物空间，然后这边就会放一个罐罐小小的书画桌，这边的话就是我们的衣柜啦，就整体是非常小而巧的一个部分。再来，次卧的话我们是没有做什么系统柜之类的，对，自己买一些家具啊，或是桌子，当成先当成自己的书房。对对对，因为我们就会考虑到我们先生现在可能有一些办公的需求，所以这间就先来当办公室。然后哎，没有那么高级啦，其实就是办公区域。然后如果之后真的不小心有了小宝宝、有了小罐罐的话，就可以把这里改成儿童房，所以我们就没有先做定死的那一种系统柜。然后啦，还有一个就是罐罐的厨房，这边是做开放式的厨房，但是因为偶尔还是会煮一点小东西什么的，所以这边呢，我们会做一面大大的透明的玻璃窗，然后玻璃拉门，大大的玻璃拉门，然后会是灰色玻璃，就是整体看起来比较质感，但是如果没有煮饭的时候打开，就不会看起来那么的挤。算是蛮小的，嗯，非常，这间其实蛮方正的。对，我们的格局很方正，但是整体就是比较小一点点，因为它一层楼的话有做到七户，所以就是整体的空间都比较小。那这边的话是我们的阳台哦，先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门，我真的觉得这个很厉害，它就这样拉开之后，然后你可以把门往下推耶。所以其实如果有时候平常有在煮饭或什么之类的，我们就把它拉开之后，它就可以上下通风，然后就可以打开，噔噔噔，这是我们的阳台。对，阳台，然后热水器会装在这里，然后这边会放我们的洗衣机。那我们要在哪里晒衣服呢？这里有做两只悬空挂，它可以这样转转转转转，然后就这样垂下来，然后垂下来之后，我们就把衣服挂上去，之后就转转转转转，把它转上去。所以我觉得算是建商一个还蛮贴心的地方，空间利用的很极致。对，来，当初这个区域
也是缺失铁砧板。没错，因为就是这些这叫什么大理石啊，就是每一片都是空心，所以每一片都有重新贴过了。这个说起来都是血泪啊。好，我们厨房是都是建商赠送的。对，但是其实建商赠送的东西还不错，就包括烘碗机，然后包括瓦斯炉都是做樱花牌的。好，那最后一个就是浴室啦。浴室算是我们之后就算装潢也完全不会更动的地方，就是这里，噔噔，这边会有一个小小的浴镜，然后洗手台，然后下面就会有一个小小的储物空间。然后这个是 Toto 的马桶，这个也是建商赠送的。再来这边就是我们的淋浴间啦，我觉得它很棒的是它淋浴间没有因为就是厕所很小然后牺牲掉太多的空间，因为其实整体算是蛮大的，到这边都还 OK。 然后这边有一个小小的坎壁，这边的话之后哥哥关关会买那个吸盘式的可以装东西，就可以放沐浴乳啊、洗发精啊，然后下面可以挂一些小浴巾这样子。这个门就可以这样关起来，我们就可以在这里洗哦。这里有一个很棒的东西，这是现在所有新的房子里面大部分都会附的，就是这个暖风机。那建商配的是 Panasonic 的，它就是有暖风，然后有冷风跟循环干散的功能。好啦，这就是我们小小的家。我们的地板会做一些木地板的铺层。对，我们会铺木地板，然后会稍微隔划出一个小小的空间，是做就是脏鞋区住户的地方，做一下小小的隔间，然后这边会通铺木地板。那就让我们期待之后的效果吧。那在预售屋交屋之后呢，建商就会交给我们一本像这样子的交屋包，然后里面会有所有就是我们要点交的东西。然后我觉得还蛮贴心的是它一大本里面然后会放一个像这样子的 face memo 给我们，就是这样子一个 face memo 给我们，然后它就可以点交。那里面的话呢，多多少少大概会有20样左右的东西，比较重要的就是会有像土地权状啊，然后再来的话就是可能当天的契约买卖书，然后跟土地转移的这些证书类的东西，零零总总大概会有5-6种。那中间包括印花税，然后土地增值税等等的东西，里面有缴过钱的他们也都把收据放在里面，就一份一份整理完。然后还有包括就是当初在这里就是建造的使用执照这一些的。那里面呢还会有抽油烟机，然后是像这样烘碗机里面的保书跟使用说明书，它也都会放在里面给我们，或多或少大概有6-7本吧。然后再来的话还有建屋藤本。最重要的是什么东西咧，就是我们的钥匙，噔噔噔，它会给这样子一份钥匙。那钥匙的话，我们目前现场，因为我们把所有房子里面的大门啊这些全部都退掉了，所以我们没有大门类的钥匙，可是基本的一定会有家里的大门钥匙这种 BB 卡。然后再来的话就是这个也是大门钥匙，只是就是分在你的电子锁有电没有电的时候。然后这个是信箱钥匙，然后跟门禁卡，门�禁卡会有不一样，总共会有4张。然后还有像一些必备的遥控器啊，像刚刚冠冠说到浴室的那个的暖风机，然后这个就是很可爱，我们的那个晒衣杆的上面那个要转转转的东西。好啦，那以上就是我们交屋包里面的细节咯，看来期待之后的装潢系列。没错哦，那影片就分享到这里咯，我们下一次影片见，拜拜拜拜。